1957年，香港第一家电视台丽地应声开播。丽地有线网络模式播映，观众如果要收看节目，每月需要缴纳25港元收视费。25港元在当年可不是一个小数目，因此电视这种新兴的娱乐产业在当时只能是为中产阶级服务。直到十年后的1967年，香港第二家电视台诞生，本名为香港电视广播有限公司，简称为 TVB。TVB 以无线形式播出，因此又称无线电视台。除此之外呢， TVB 与丽地应声最大的区别还有， TVB 是免费的，它的盈利模式是通过播放商家广告来赚取利润。那你想一想，观众们是看 TVB 还是看丽地应声呢？无奈丽地应声也换成免费模式了，并最终更名为亚洲电视台，简称亚视。从名字上就能看出来，亚视和 TVB 是杠上了，你香港电视，哼，我亚洲电视。为了与这位不服输的老大哥竞争， TVB 利用自身优势开始了一系列大动作。什么优势呢？那就是 TVB 有着电影的血脉。 TVB 有三大股东，其中两个都与电影有关。第一位是曾资助李氏兄弟重建香港电影业的李氏家族后人李孝和，第二位则是在60年代叱咤香港影坛的邵氏兄弟掌门人邵逸夫。顺便一提，第三位股东是邵逸夫老婆黄美娟的前男友于东玄的儿子于经纬。哎呀，真够乱的。他们把成熟的电影制作与经营理念带到了电视台，首先便是借鉴南国实验集团的成功经验，在 TVB 举办了大名鼎鼎的无线电视艺员训练班。第二则是 TVB 开始自制一些电视剧与综艺节目，其中《欢乐今宵》是香港第一个彩色电视综艺节目，里面有攒劲的歌舞表演、搞笑话剧与互动游戏等等，在70年代初期完全统治了香港的电视行业，其重要意义有些类似于《快乐大本营》至于我们大陆观众。《欢乐今宵》里有一位编剧名为许冠文，主要工作是给节目写笑话，用现在的话说就是段子手。这许冠文是香港中文大学的高材生，并且还去国外深造过，英语倍儿棒。欢乐今宵就除了让他写段子之外，也偶尔让他客串主持一些访谈环节。当年李小龙从美国回来的时候，就是许冠文负责主持的。许冠文家里一共哥四个，许冠文、许冠武、许冠英、许冠杰。当时是老四许冠杰混得最好，年纪轻轻，身材挺拔，相貌英俊，唱歌有加，早早的就成为了 TVB 的表演歌手。TVB 的节目制作人周良淑仪打算给许冠杰搞一个小型的演唱节目，就邀请许冠文前来主持，讲讲笑话，互动一下，两兄弟一起做节目多好呀。结果许冠文还不乐意呢，因为他是一个正儿八经的知识分子，大学学的是社会学专业，他不喜欢喜剧，也不喜欢表演，给欢乐今宵写段子完全是迫于生计。当时他的职业目标是做新闻主播，甚至还在 TVB 内部应征了一回，结果他一播新闻，大伙儿都笑了，你呀，你赶紧回欢乐今宵上班去吧。后来周良淑仪说，只要你过来，我给你加钱。一听加钱，许冠就来劲了，最终与自己的弟弟合作了这场节目，名字叫做双星报喜。本来只是只有一期的特别节目，没想到节目播出之后，观众反响十分热烈。 TVB 见此情况，立马把它改成了固定节目。于是不喜欢喜剧的许冠文，最终却阴错阳差的成为了一名喜剧人。对此许冠文无奈地表示道，我没有幽默感，从小到大都是这样，我是一个好严肃的人，我实在不明白为什么其他人会认为我很好笑。70年代初期，邵氏叛将李汉祥在家里陪老婆打麻将，他发现他老婆不专心，一边打麻将一边看电视。李汉祥就很好奇，什么电视有这么大的魔力，麻将都不打了。扭头一看，电视上放的是许氏兄弟的鬼马双星。李汉祥的许冠文有点印象，之前他在台湾时期的好朋友张帝来到香港演出，许冠文就是那场表演的司仪。当时李汉祥只觉得许冠文斯斯文文，工作认真，确实没有什么幽默感。结果此时他却在台上夸夸其谈，妙语连珠，造型百变，一人能分演十几个角色。这样的对比让李汉祥眼前一亮，从此以后李汉祥就成为了鬼马双星的忠实观众，每个星期五晚上都要准时观看。不久后李汉祥重回邵氏开拍新戏《大军阀》。这个大军阀原定是找台湾金马影帝崔福生来演，但他因为签证问题暂时来不了香港，而此时大军阀的井已经搭好了，箭在弦上不得不发。李汉祥灵机一动，决定抓许冠文过来顶包。
对此，徐国恩还是那句话，不好意思，没有兴趣。我不喜欢喜剧，也不喜欢表演。我演双星报喜完全是迫于生计。我的目标是做一个出色的新闻播报员。况且我在 TVB 做节目， TVB 也不能放人。最后，徐国恩还搞了一个超级胡乱的借口，说我长得很靓仔，你要剃我头发，那我不干。李汉祥一听，嘿，我纵横港台影坛这么多年，还从来没有一个人敢拒绝我。冠文，你引起了我的注意。然后他就把自己的老板邵逸夫给搬出来了。邵逸夫可是 TVB 的大股东，那还有什么好说的呢？这头你是剃也得剃，不剃也得剃。就这么着，香港影坛第一起强买强卖案由此诞生。你妈了个逼！结果没想到，《大军阀》上映之后一炮而红，不仅以346万港币票房打破邵氏最高纪录，还为香港影坛贡献了风月片这一片种。许冠文也不情不愿地成为了香港电视一员，走向大荧幕的第一人，兼邵氏风月片第一人啊，莫名其妙有点逼良为娼的意思。李汉祥对此颇为得意，说人们只看到了比哥哥靓仔的许冠杰，却看不到冷面滑稽潜质深厚的许冠文。听起来像是在夸许冠文，其实是在夸自己眼光好呢。而此时许冠文对电影的态度也发生了变化，在李导演的耳濡目染之下，他渐渐发现原来电影是一种表达自我的方式，他可以把人的想法通过一个故事的形式展现给全世界人们观看，这合乎他的人生目标，也算是对世界做出贡献。说到底，许冠文还是很严肃的。有些人拍电影是为了赚大钱泡明星走上人生巅峰，到了许冠文这儿，不好意思，我拍电影是为了造福社会啊！果然是读社会学系的。在此之后，李汉祥又与许冠文合作了三部作品，《一乐也》《丑闻》《声色犬马》，许冠文就有意地从李汉祥那里偷师。李汉祥也很喜欢这样的年轻人，经常把他们带回家吃饭，然后一边剪片子一边吹牛，一边教他们一些电影技法。等到四部电影过后，徐冠心里有点把握了，就准备向导演进发了。但徐冠不想拍李汉祥那样的风月喜剧，首先自然是风月片大搞情色噱头，一点都不大气，一点都不上档次。其次是李汉祥是一个传统导演，他的那些电影素材大多来自于历史典故、文化小说、民俗故事、拜官野史，这些中国的传统文化不太符合香港当下的潮流。最后那就是李汉祥是一个国语片导演，电影都是讲国语的，故事主角也都是北方人，而许冠文是个地道的广东人，在电视上都是用粤语表演，到了李汉祥这儿，把粤语硬配成国语，那喜剧效果就大打折扣。许冠文更加欣赏楚原的《72家房客》，讲粤语，讲香港，讲咱香港老百姓自己的故事，是吧？但《72家房客》也有它的局限性，因为它讲的是过去的香港，讲的是战后从大陆来到香港的这一代移民，与许冠文这样的年轻人也有一定的隔阂。因此许冠文决定把目光放在当下的香港社会，放在当下的香港年轻人身上。许冠文就搞了一个大致的剧本，脱胎于他在 TVB 的综艺节目《双星报喜》，应该可以称之为是国内最早的综艺大电影。然后他就来到了邵逸夫面前，提出要自编自导自演，而且还要分红。邵逸夫的反应大家可想而知了，这话听着太耳熟了，李汉祥、罗维、李小龙都和我这么谈过，他们一个是邵氏的开国功臣，一个是捡漏王、幸运值加深，还有一个是香港有史以来最伟大的功夫巨星，后来怎么着我全给否了。你许冠文，一没有导演经验，二没有票房保证，三又不是什么不世出的奇才，你算是什么东西也敢来和我谈判？最终以剧本太差为由拒绝了许冠文。许冠文吃了一瘪，但贼心不死，邵氏不成还有嘉禾，因此他要拿着剧本来找邹文怀，还是那些要求，自编自导自演还要分红。结果没想到邹文怀一口应允，这一下反而给许冠文整不会了。那个邹老板，我重新跟您介绍一下自己，我许冠文，一没有导演经验，二没有票房保证，三又不是什么不世出的奇才，我算是个什么东西？您确定要和我合作吗？结果邹文怀还是面色不改。习惯就觉得人人都说邹文怀邹老板为人宽厚，知人善用，依我看他可真是一个人面兽心、沽名钓誉的厚颜无耻之徒。为什么呢？习惯觉得嘉禾这么大的一间电影公司，如果真的诚心诚意的和他合作，怎么着也得提点要求，怎么着也得给点意见，怎么可能这么顺利就答应下来了呢？邹文怀一定是不想和我合作，但是他又不好意思直说，所以姑且先答应下来，之后就一拖再拖，慢慢慢慢就给拖黄了。一想到这儿，徐冠感叹社会险恶，人心复杂，然后就离开了嘉禾。结果没几天，嘉禾居然给他打来电话，联系他签约。徐冠这时候才反应过来，邹文怀原来是来真的。那么嘉禾为什么会这么急切的想要与许冠文合作呢？就真的一点要求都没有吗？这里我们就得分析一下嘉禾目前的经营状况。
自李小龙不幸去世之后，嘉禾的日子还算滋润。《龙争虎斗》依托于美国的市场发行，在世界范围内掀起了一股功夫热潮，世界各地的片商都纷纷来到嘉禾这里购买李小龙其余三部电影的发行权。尊文怀很鬼，搞了一个捆绑销售，如果要买李小龙的电影，那你还得把嘉禾其他的一些破玩意儿一并买走。尽管是这样，各地片商们仍然是趋之若鹜，整个嘉禾彻底盘活，完全不用再担心生计问题了。此时的嘉禾不缺钱，就缺人才，再加上现在功夫片示威，反而是以李汉祥为代表的风月喜剧成为了主流。翻开前年的票房榜，第一名是楚原的《七十二家房客》，第二名是李小龙的《龙争虎斗》，第三名到第六名全是风月片。此时李汉祥手下的一员大将带着剧本来投嘉禾，尊文怀怎么可能不答应？晚点答应生怕你跑了。等许冠文一到位，嘉禾直接拿出了李小龙的规格，给他开了一间许氏公司，片酬是邵氏的10倍，而且还有分红。制片方面，嘉禾给许冠文提供了一切资源，制片、天场、摄影师、灯光师等等一应俱全。两个星期的时间，所有准备工作全部完毕，随时等着许冠文开工。尊怀是这么说的：我们嘉禾什么都有，只欠脑袋，你什么都不用管，来开工就行了。那可真是保姆级的合作。但许冠文毕竟是一个新手导演，虽然他从李汉祥那儿偷师不少，但也是纸上得来终觉浅，再加上他还要自导自演，拍摄难度十分巨大。嘉禾了解到情况之后，又给许冠文派了两个大牛，第一个叫做洪金宝，第二个叫做吴宇森。他俩一出马，那还有什么好说的呢？这部电影在30天内便完成了拍摄，从许冠文第一次面谈尊文怀到整个电影完成前期拍摄，满打满算差不多也就2个月，可见嘉禾心里面是多么的迫切。最终这部电影定名为《鬼马双星》，故事非常简单，甚至可以说没有什么故事，就是两个热衷于赌博的拜把子兄弟，平日里就喜好出老千捞偏门，结果因此进了监狱。但出狱之后，他们依然不思悔改，继续变着法子的出老千捞偏门，种种行为惹怒了黑白两道，大哥也因此重返监狱。结果又出狱之后，他们又不思悔改，仍然想着出老千捞偏门。你听这个故事梗概，大概就能感受到许冠文与老一辈导演们的不同之处。像李汉祥、楚原这样的传统导演，无论他们的故事有多么离奇，无论他们的气质是多么的庸俗，但终究是有着一定价值观导向的，善有善报，恶有恶报，从善如流，人间正道。而许冠文就没有这种倾向，他只是把当下香港社会的风气与年轻人们的迷茫与混乱用较为夸张的方式摆在眼前。许冠文对此既不鼓励也不批评，大家都是半斤八两，谁也别想教育谁。除此之外呢，许冠文在喜剧创作上也展现出了一种全新的风貌。我们还是拿楚原和李汉祥做对比，像这一辈的老导演，他们的喜剧段子结构都很大，基本上都是以讲故事为主，为了一个笑点他可以铺垫5-6分钟。而许冠文由于是从电视台做节目出身，段子都比较小，追求短平快，比较直给，他会利用台词、动作、造型、道具等等一切手段疯狂地进行喜剧输出，尤其是他会大量的密集地使用一些粤语中的俚语、俗语、流行语。如果用相声来比喻的话，李汉祥与楚原就类似于马三立，4平8稳，缓缓到来，巧设埋伏，循循善诱，最后给你放个大响。习惯就有些类似于早期的郭德纲，几句话抖一个包袱，走几步耍一个花枪，虽然和主题也未必有太大的关系，但就是那么的好玩可乐。我放下原片，大家来感受一下这新老两种喜剧手法的不同之处。三老婆出来，出来做咩嘢啫？我做紧功夫啊！哎呀，做咩嘢？想点啊？我伯姑有名叫做艾通佳啊，你咁样窒我算点啊？你自己攞嚟衰嘅咋？以后咧就唔该你自己啲衫就自己洗，自己烫，烫。哎呀，窿咗！哎呀，死啦！哎呀，真系窿咗！哎呀，咁点啊？咁医生得呢一条裤添，而家仲等住佢出诊，而家窿咗，咁点算啊？哎，少害婆，少害婆，我条裤烫好脸，烫啊！哎呀，烫好咧，而且啊，烫到薄薄脆添。哎呀，少海婆，你忙阴功了，我整大利牙巧苦第一次出城，忙苦咗点搞啊？山东佬，如果你怕人哋烫窿你条裤咧，最好就唔好俾人哋烫。呢啲所谓天灾人祸，各安天命啊嘛，边度有得赔噶？哎呀，我只有一条裤，我等住出城噶。哎，你等住吊颈都系咁话噶啦，唔烂都烂咗咯。喂，你算好彩噶啦，如果条裤俾人抛污咗啊！渣都冇得剩啊！嗱，
而家咪幾好，你可以將條褲改短做短褲，成個童子軍咁，童子軍幾威。而且而家天熱噃，著條短褲涼爽啊嘛。咪住啊！點解我呢度仲有條灰褲嘅？哎呀，哎呀，呢條褲係我㗎！你睇，呢邊仲有個間字㗎嘛？咁啊，真係唔知道邊個打靶仔條褲當衰啦！可以講有話咧，人衰咧就窮到褲穿窿。褲穿窿啊，好窄洗噶嘛！我睇佢个样啊，仲有排衰添啊！丙周丙根，哎呀，太子丙啊，佢攞条裤系你噶吓吓，系啦，阿丙啊，呢条裤前两日先至做噶咋？衰，喂，你咪走啊！我太子丙条裤你都咁烫窿啊，你赔啊，即刻赔！边个？你咁叫人烫烂条裤，就冇好俾人烫。况且丽弟系天灾横祸，过案天命，冇得赔噶。不过好在冇被人偷着，又搞冇害啊。被人偷着就连渣都冇噶。如果改条短裤嘛，就又凉又好睇，衬过童子军咁噶。对，冇错，我要去攞个邮箱出城嘞。大爷。靓仔，相君个钱系咪啊？派啊！那么除了许冠文的喜剧创作外，不得不提的还有他弟弟许冠杰的音乐创作。我们之前说过，当时的香港电影是分三六九等的，其实不止电影分，音乐也分。第一档是英文歌，第二档是国语歌，第三档是粤剧粤曲，最后才是粤语流行歌。我们现在觉得粤语歌好时尚，好有味道，但在当时，粤语歌完全是不入流的乡下音乐。许冠杰本来是唱英文歌的，直到1972年，他与许冠文合作了一首《铁塔凌云》，一改传统粤剧歌的口水气质，歌词极具韵味，曲调平缓舒适，低吟浅唱中向大家传达，无论是埃菲尔铁塔还是富士山，无论是自由女神像还是夏威夷海滩，哪能比得上自己的家乡好呢？何须多见复多求，不如此时此处此模样。香港市民们大受鼓舞，这首歌也被誉为是香港港歌。到了鬼马双星拍摄期间，许冠杰又即兴创作了两句粤语歌，本来是用来嘲笑许冠文两兄弟闹着玩的，结果许冠文一听觉得又好听又好玩，就向周怀提议用粤语歌来做主题曲。周怀很好说话嘛，依然是一口答应。就这么着，粤语歌开始在电影里生根发芽，继而传遍大街小巷。那么这部双管齐下的鬼马双星，那就不仅仅是一部电影这么简单了，而是香港本土文化全面崛起的一场革命。此时正是70年代中叶，距离40年代大批内地难民来到香港已经整整过去了30余年。30年前出生的新一代香港人已经30岁了，他们即将或已经成为了香港社会的中坚力量。然而与他们的父辈不同的是，他们并非是来自祖国大陆的传统中国人，但也必不可能与英国殖民者站在一方，因此他们更容易对香港本地产生归属感，也更加认同属于香港自己的本土文化。而许氏兄弟则恰好出现在这个时候，因此许冠文很谦虚地表示，鬼马双星的成功是集天时地利人和的走运。
1974年10月17日，鬼马双星于香港首映，一举拿下625万港币，直接横扫一切票房纪录，同时也宣告着香港本土文化与许氏兄弟的时代已然到来。自70年代中期到80年代初，许氏兄弟要么不出手，一出手必是票房冠军。成龙的醉拳厉不厉害？照样拉于马下。但许氏兄弟有一个缺点，那就是出片极慢。像李翰祥、楚原、张彻、罗维这些导演，基本上都是一年三四部，而许冠呢，有时候一年一部，有的时候甚至两年一部，这可把曾文怀急坏了。咱们的形势一片大好，得赶紧往前撵呀。但许冠却对此不紧不慢，因为他是一个有底线、有追求的电影人。他既要求自己的剧本都是原创，还得做到有创新、不重复自己，那当然就慢了。哪像隔壁摆烂了的李翰祥，这边拿点那边拿点，一边拍一边改的。曾文怀对此非常头疼，经常催更，快点吧，用得着那么久吗？你拍什么都行，总之快一点吧。到了后来他甚至打起了感情牌，说许冠你自己不拍没关系，但你得替你弟弟考虑考虑啊，你自己不开工，你弟弟也没活干呀。许冠默认这个弟弟指的是许冠杰，人家不拍戏还可以去唱歌，反正饿死不了。但许冠似乎忘了他可不止一个弟弟。就是因为许冠对自己作品的精益求精，再加上他的喜剧有一定程度的不可复制性，香港电影既是许氏兄弟的天下，但又留下了诸多为之竞争的空间。对此，其他电影人们八仙过海，各出奇招，纷纷向市场贡献出不同题材、不同类型的电影作品。邵氏这一边，李翰祥、张彻、楚原、程刚四大导演磨刀霍霍，嘉禾这一厢，罗维、黄峰以及从台湾归来的胡金铨蓄势待发，刘家良、桂志红、洪金宝、吴宇森等等影坛新贵逐渐露头，以私人影业为代表的独立制片公司开始爆发。不久之后，还有一批新浪潮势力正在酝酿，国语片、粤语片的界限开始模糊，电影圈、电视圈的资源互通有无，武侠片、功夫片、喜剧片、风月片共冶一炉，奇案片、黑帮片、社会片、文艺片各不相让，香港电影由此正式开始群雄割据，百花齐放。